继一日晚紧急停止台湾100多家食品厂商产品输入，海关总署商务部3日相继宣布，即日起暂停台湾地区柑橘类水果和冰鲜白带鱼、冻竹荚鱼输入大陆，暂停天然砂对台湾地区出口。相关通知阐明了上述决定的具体依据，但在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窜访台湾的背景下，岛内对两岸更多经济往来将受到冲击，忧心忡忡。台新党主席吴成典3日痛批佩洛西就是来祸害台湾的，岛内工商界人士则警告台湾绝不能当美国人的棋子。3日一早，厦门台商协会的交流群里就涌入许多忧心忡忡的台企会员，询问大陆方面对台湾推出军演、产品暂停输入等措施，协会下一步该怎么办。报道这一消息的台湾联合报称，在大陆的台商不仅忧心两岸擦枪走火，更生气质问，看不出佩洛西访台对台湾有任何好处，反而挑衅大陆，不理解台湾为何每次主动递刀给岛内老百姓带来灾难。岛内注意到，海关总署3日发布通知，各海关即日起暂停受理台湾地区柑橘类水果和冰鲜白带鱼、冻竹荚鱼报关。同志称，去年以来，海关多次从台湾地区输大陆柑橘类水果中检出检疫性有害生物大洋豚纹粉介以及贝硫磷和乐果残留超标。今年6月，从台湾地区输大陆冰鲜白带鱼和冻竹荚鱼包装上检出新冠病毒核酸阳性。同日，商务部宣布，根据相关法律规定，自3日起暂停天然砂对台湾地区出口。台湾经济对大陆依赖有多深？台财政部门今年初公布的数据显示，去年台湾对大陆出口占总出口量的42.3%，创下10年新高。岛内学者警告，若经济战开打，大陆禁止台食品输入只是开端。台湾经济研究院研究员邱达生说，如果出口禁令扩大到石化、运输、机械或纺织等产业，意味着两岸经济合作框架协议差不多要停止了，会损及台湾经济。经济战比子弹更具威慑力。台湾政治大学金融系教授尹乃平警告说， ECFA 的优惠税率目前只是延长，没有签约，代表大陆随时可以终止，更不想未来对有意到大陆工作的台青或台胞相关政策是否会缩减。台新党主席吴成典3日质问，佩洛西会陪我们吗？厦门大学台湾研究院副院长张文生3日对环球时报记者说，大陆采取的这些措施是有理有据的，涉及经贸问题，两岸可以沟通解决和处理，但是因为民进党当局坚持台独分裂政策，不承认九二共识，使得两岸很多问题缺乏沟通协调渠道，因此民进党当局必须承担这个责任。张文生认为，蔡英文显然是把政治目标放在了民生问题之前，他宁愿冒着不利于两岸经贸关系的风险而坚持其台独立场，不惜牺牲岛内民众利益。台北大学法学博士陈玉琪3日撰文说，佩洛西亚洲行硬要挑衅一中红线，让台湾彻底陷入恶毒的诅咒之中。佩洛西与蔡英文整个互动过程中，看不到美国拿出任何实质对台安全的绝对保证，仅是几句政治空话，其恣意妄为的挑衅却破坏过去两岸和平经贸红利的基础。长远来看，解放军军事演训行动对台常态化，会让全球投资远离台湾，佩洛西诅咒恐令台湾付出无止境的代价。没有大陆就没有贸易顺差与繁荣。台湾旺报发表社评说，日本、韩国、越南等贸易大国纷纷出现贸易逆差，台湾地区却能维持庞大的贸易顺差，这既代表两岸联系深厚，也因为台湾经济对大陆的依赖。岛内工商团体负责人直言，佩洛西访台看不出对台湾有任何实质的改变与好处，伤害则是立即显见。台湾商业总会主席赖正义呼吁大家想清楚，台湾绝不能当美国人的棋子，更不想当祖上肉。